有。说明白。好，需要打包吗？打包的。好的，2杯是吧？是的。5點05分到達吉美拉機場。还有小火锅、饭餐那样的。是氧气，家具。我们普达措国家公园呢，位于青藏高原的东南沿岸。全长126公里。咱们公园里边站的是到达码头自行购买船票就可以了。第3种呢是自行。好的，好，后面
下车的朋友下车以后先不要着急往前走，先过了10分，为取得更好的宣传我们的文化，前面1/3的这一段文化区就由我们景区的工作人员负责给大家做介绍。一个车是叫罗马它的意思是帅哥和美女的意思。死了，走吗？谢谢。好的。哦。可以吗？这里。哇！谢谢你。谢谢。这是咸的对吧？这个是甜的，中吗？来。喝酒。氛围不错，对对，我也觉得氛围不错。想听到我们这场朋友，你们一点热情的掌声有没有？掌声过后，再来一点跺脚声有没有？把你的脚跺起来！掌声、跺声，再来一点尖叫声在哪里？欢送一下自己，跳的好不好？好。长得漂不漂亮？喜不喜欢？想不想要？有没有18岁以上、30岁以下单身的没有结过婚的帅哥有没有？哪里？最后一站来吧，我们首先就是来全国头顶，左右摇起来。离中间的篝火稍微远一点。如果你们喜欢录视频的话，把手机拿出来。如何去爱和去听？消失到底是后来。终日在人海中明白，有些人错过就不散。在这一生。特别棒！所有的朋友，在这最后的时刻。
日本。